如果说平时有看汽车内容的朋友们，相信在前段时间应该在某音上面看过那个叫数码力的产品，就是那个号称装了它豪车不用加酒吧，放在中控台上面淘大雨都能变刘德华的神物。当然了，这玩意是啥的话，大家去看一下袁启聪老师的视频就知道了。本来我以为这种东西也就在汽车领域里面做做买卖什么的，直到有一天我看到那个老板揪着一只三环机，然后说你的蛋太小了，等我用这个珠子帮你催化一下饲料，让你长得白白净净，以后做只好的白切鸡。还有他妈的看到两个人在跑步跑的气喘吁吁，说带上他这样珠子一口气跑5公里都不带喘气的。好家伙，从汽车产品跨界到畜牧家禽养殖，再跨到养生保健的领域，真的达芬奇听了都要说你才是他妈的跨界之王。我操，不得不说的，这个老板真的是老母牛生不出小牛仔，牛逼坏了。其实每一个领域都会有一些看起来非常离谱，然后认真看完以后又觉得有点搞笑的产品。不管这玩意到底有没有用，反正大家看到以后可能都会有同样一个想法，这个东西是手工梗设计的吧。在其他领域里面其实也有一些类似的东西，甚至有一些是已经是进化完成的全新版本，那真叫一个地道。今天就带大家来 look look。长茧可以说是每一个吉他佬都要经历的，这也是你刻苦练习的一个标志。在我刚学琴的时候，摸了一下同学厚厚的手指头茧，不禁地问道：“是不是长茧了？按弦就不痛了？”此时我的同学看着我微微一笑，并没有给出答案。这么多年来，我仍然不知道后来按弦没有那么痛，是因为长茧了，还是因为已经适应痛感了？不过我相信有些朋友，他是相信只要长茧了，那么按弦就不会痛的，于是就有了这个手指长茧神器。好家伙，我真的没想到居然还有这种玩意儿。这个东西的原理就非常简单了，就是把一根不要的弦卡进去，然后把两头的螺丝拧紧锁好，这样你就可以用它来磨你的手指头，达到手指长茧的效果了。真的，我就想问，这他妈和你直接拿个吉他起来磨有什么区别吗？你拿着吉他磨是不能刷手机，还是说不能躺着？不对啊，这个东西小巧啊，在不方便拿吉他的时候也可以磨呀，在巴士上磨，在地铁上面磨，上课摸鱼的时候磨，上班摸鱼的时候也可以磨，甚至和女朋友接吻的时候你还能够在她的背后磨。哎，我就知道你会这样说的了。如果你在上班或者上课的时候拿出这个玩意出来，别人肯定是以为你在磨指甲，然后还会加上一句，你咋天天磨指甲这么臭美呢？然后你一听发现不对，你就勃然大怒，反驳道：“老子不是在磨指甲，我在磨手指头，我在练吉他，你懂个鸡！”真的，如果你不服的话，你下次可以找你的朋友，在人最多的地方，按照我上面说的演一下，观察一下周围人的表情，顺便发一下抖音或者快手什么的，说不定你也能带出这个爆款来。如果此时此刻你隔壁有一个焦佬，我相信他肯定会给你递上一张800目的沙子，然后跟你说：“兄弟，用这个更快。”真的是兄弟，你这简直就是肚脐眼放屁，是怎么想的？你要是好好弹琴，一天都不用很长时间，每天有个一两个小时的话，不用一个星期，你的手指就长茧了。你真的用得上这个玩意吗？啊，兄弟们，我都要窒息了，多的就不说了，反正这个东西也不贵，如果你们觉得有用的话，就买个试试吧。就是这种指力训练器啊，相信不少吉他佬都曾经买过。你说这东西能不能锻炼手指的力量，我是真不知道了。不过手痒的时候拿来捏一下还是蛮解压的，甚至还有些朋友会开发出一些特别的用途。我还记得大学的时候，有天看到我室友桌面上也有这个玩意儿，好家伙，居然背着我偷偷练吉他，这就是男生的好胜心吗？耶，你也买指力训练器了？你也要学吉他吗？啊，没有，我刚交了女朋友。我操，这玩意的出现少说都有十几年了，本来我以为它顶多就进化出多一个按钮，或者说像这种可以拉宽的设计，基本就盖了帽了。直到我看到这个，好家伙，我第一眼还以为是以前那个很火的朋克风键盘，拿这个玩意出来练手指，真的和拿个键盘不是差不多吗？如果你觉得按键太轻的话，那你就可以换一下黑轴的，我保证你不用几下你手指就酸了。我是真没想到这玩意居然还能这样进化，真的是牙骨兽看了都要直呼大哥牛。然后店家的介绍视频说，这个跟真琴是一样的，跟真琴是一样的。
那这样我为什么不直接用真情来练呢？还有你看看你那拇指的位置，你再说一遍跟真情一样。那身边没有吉他的时候可以练啊。他妈的，你没吉他的时候你拿个键盘出来练琴，别人看到你单重掏出这个玩意还以为键盘侠已经进化了，都敢拿着键盘去线上和别人对线了，我擦。还有这东西的详情页啊，真的是小母牛到南极，牛逼到极点了。现在这个键盘每一排有六个按钮，我本来以为这是代表吉他的六根弦，结果看到这个大哥展示个G和弦的摁法，彻底给我干蒙圈了。大哥，我请问上面那两个是指七弦还有八弦吗？我去，我真没想到这个玩意连这么重型的东西都能搞。这个 F 和弦也是秀了我一脸，你看看你看看，上下这两个手型真的是一样吗？兄弟，你看这无名指还有小指都快能在上面抠出一套三房两厅带入户花园还有停车位的房了。这时候有个国内大企业真的很需要你，兄弟。哎，真的是说多了我都累了。当然了，这玩意也是那么几十块，要是你觉得有用的话，买个体验一下也不是很吃亏吧。不练琴的时候还能用来练练十个手指的力量，以后和别人组安对线的话，打字你也能快点。好，下一个就是大家在学吉他的过程中攻克 F 和弦，想必也是花了很多的时间和功夫，当然了被 F 和弦缺对的也是不少。像当年我也是尝试着各种姿势来摁 F 和弦，试图让吉他在我的把玩以下发出美妙的声音，我都忘了自己到底摁摁啊啊了多少个日夜。等 F 和弦完全弹响的那一刻，我就觉得 Shippogai 太他妈痛了。于是有一些商家朋友，他们大概也想起当初被 F 和弦支配的恐惧，想研究点什么玩意出来，让刚学吉他的朋友能够快速突破这个坎，于是就有了这个 F 和弦训练器。好家伙，我是真的万万没有想到啊，居然专门为一个和弦出一个训练器。虽然说 F 和弦有点大，可能把握不住，但是其他和弦的版本没有。好家伙，你这不就是和弦歧视吗？ Secret Life Matter May Secret Greater Again。不过说实在，在上面那两个东西的衬托之下，我突然间有点觉得这个 F 和弦训练器真的没有那么正经，甚至我觉得这玩意看起来还有点正常。可能你会觉得，哇哇，我用了这个东西，感觉摁 F 和弦真的是顺手了不少哦。但说真心话的兄弟，你要是不怕痛的话，每天固定的时间去练，你也会觉得摁 F 和弦越来越好摁啊。用这个宝贝详情下面有一位老哥说的，这个东西就是个过渡，就类似于游泳用的那个浮板，只能说有点帮助。归根结底的话，还是要靠你自己去勤学苦练哦。其实吉他的神器就远远不止上面这三个了，反正大家就当作看一个猎奇就算了。先不管这些东西到底对学吉他有没有帮助，我倒是很能理解有一些想买或者说已经买了的吉他新手们，他们是想靠工具或者说道具来让自己学得更快的想法。如今科技发达了，像这些教育类的 APP 越来越好用，牛逼的老师也开始尝试着各种各样的视频课，还有一些在线的教学答疑。同样是花一百几十，你去买一些老师的视频课，说不定对你的帮助比这些玩意要好多了。当然了，每个人学琴的方式都不大一样，唯独坚持是共通的。反正都拿起吉他了，就每天进步一点点吧，总有一天你也会变成大神的哦。毕竟好好练琴，世界和平。喜欢我视频的朋友记得点个关注还有三连哦，我会持续更新各种相关的视频。拜拜。